今日一开始关心天气，这最近的天气有较冷啊，温度是一个落低，佮加上年底到啊，大家聚会嘛较济，流感疫情是可能会搁再加悬。这疾管署是有讲到新正过年时，可能就是这波疫情上界严重时阵。天气这么寒，早暗温差大，北半球真侪国家疫情拢长咧拖，咱国内防疫嘛开始单警报。疾管署预估，伫咧12月中，流感的疫情会开始滚价，过年可能就会达到高峰。国内的疫情，我们还是预测12月中就开始升温，到过年的时候会到高峰。那目前是北半球几乎都是在流行的状态，所以我们还是预请大家接种疫苗。这礼拜类流感门急诊的患者，甲顶礼拜差不多。12月初9至15之间，有增加10例流感重症的病例，大多数拢是感染到 H3N2 的病毒，而且拢无做过预防针，有慢性病史的患者为主。上周有新增10例的流感重症病例，那主要感染的病毒也是这个 A 型的 H3N2 为主，而且大概有80%的个案是没有接种过本流感剂的疫苗，那多数的个案也都有具有这个慢性病史。不过，重症的个案当中，有一个9岁查甫囡仔是已经做过预防针，由原因发肺炎，好佳在经过治疗，已经顺利出院。疾管署指出，对各国的观察来看，流感预防针对 K 分子的病毒效果较有限，不过也是会当降低重症甲死亡的风险。在这个 H3N2 的部分有所谓的这个 K 分支的比例很高。那 K 分支它的特性就是说，在这个疫苗的预防感染的这个保护效果呢，可能会下降。疾管署表示，因为民众真踊跃去注射，有个加买15万筒公费的预防针，按算伫17会配送到位。呼吁也未去做预防针的公费对象，尤其是65岁以上的老大人，佮有慢性病等高风险的族群，要赶紧去注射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